媒体报道称，拜登政府正考虑一项新措施，保护美国公民的无证移民配偶免遭驱逐出境，并允许其在美国合法工作。另外 ，WeChat 被连环盗号，纽约多华人被骗，损失惨重。十年来最重大发布，苹果金军 AI 与 ChatGPT 合作。首先来看近期在华人当中引发关注的微信盗号诈骗案。近期多名纽约华人反映，他们 WeChat 账号被盗取，骗子盗号后又向他们的好友发消息求助，在此过程当中呢，再盗走好友的账号，形成连环骗局，最终骗取钱财。目前已有多名华人上当，财产损失惨重。在吗？有急事，可不可以帮我验证一下微信？我的微信突然受限制了。近日，这条紧急求助信息在社交平台 WeChat 上广泛流传，很多在纽约的华人出于好心，就按照对方的要求帮忙验证，但这一帮却掉进了骗子的陷阱。这个举手之劳，就不会去质疑这个动作会造成有什么样的伤害损失，没有，我就直接去做了。三秒钟之内验证，当那个验证码发到我的手机上的时候，我就把那个验证码发上去。请注意，它里面还说了一个把你的电话号码发上来，这个也是很致命的。它把电话号码跟微信连在一起了，链接在一起了，对你进行可以更方便的盗窃。所以霎时间我的微信屏幕上就出现了什么都没有，也上不去了。您的号被盗了之后，对方做了什么事情呢？我所有的微信都被解除了，所以微信群，因为我是很多群的群主。对，你看，这是社区这么大的一个社区，人家都通知，因为我被盗。黄女士介绍，她的微信中有5000多位好友，20多个大群。微信被盗后，他的微信好友接二连三的中招后，他们的好友又被骗，一环接一环，不断产生新的下家。因为黄女士被盗号，在过去5天中，至少有3位朋友被骗，其中最大一笔金额达到8900块人民币。他是这么说的，他说，这个号，可能还能用，他说你试试，发完以后。他就又发了一个2维码，他说你扫这2维码，这个旧的微信还能用。扫完以后，我就发现我的微信有点不对劲儿。这时候我史丹岛的朋友，他跟我有电话，他就马上就打电话，就是在这么也连5分钟都没有，他就电话就过来了。他说丁姐啊，你让我用微信支付你钱吗？我说没有啊。哎呀，我说坏了，我的号被盗了。我说我觉得我这微信有问题嘛，我说坏了坏了。这时候我就意识到了。您报警了吗？现在没报，上哪儿报去啊？我当时我女儿就把我的所有的微信就全部冻结了。我现在又联系我大陆的我的这个弟弟弟妹呀、还有亲戚，我问他们你们有没有收到，他说收到了。他们是这样，好几个人都跟我说，我们都说我有，我能给你支付，他们都这么说，我能给你支付，说你要多少钱，后边就没有下文了。好在丁女士的微信账号及时被冻结，不然又有多笔资金进入骗子口袋。除了环环相扣的微信骗局，黄女士还表示，只要她在群里发语音，就会被踢出群组，这令她怀疑她的声音很有可能被骗子盗取了。他已经因为我他被骗了，骗子用他的发到我这个艺术团里面，用我的语音一讲话又把你取消了，语音已经那个辨识度被他掌握了，可以这么讲，不只是要你的这些人头像了。我觉得这个语音留言是那个诈骗集团声音辨识度，它会造成你可能更大的困扰，就是用你的语音再去欺骗。所以如果你的微信群越多，微信友越多，这个伤害就越大。不难看出，这种微信盗号的诈骗套路，如果进行梳理总结的话，大致有这3步。第一，冒充身份，也就是在盗取受害人的账号后，冒充好友来联系其亲戚朋友。
第二，编造借口，也就是以推荐高额返利活动、亲友生病住院、突发意外急用钱等编造出来的借口为由，诱导付款、借钱、代转账等。第三，骗取钱财，特别是在第一次得手后，继续以各种借口要求转账，直到被识破。其实啊，在这里我们想说，尽管盗取账号进行欺诈的手法在不断变化，但核心套路仍是一致的，也就是都以转账、付款、盗刷资金为最终目的。所以呢，我们在这里真心的提醒您，在遇到所谓好友来借钱时，一定要多留个心眼，多用几种方式去核实对方的身份，比如呢，通过电话、视频联系他，或者当面确认。还有呢，不要放太多的钱在微信的零钱包里，不要绑定大额银行卡在微信里。再有，说一千道一万，不要轻易向他人透露个人信息，如社交账号密码、支付密码、银行卡账号和密码等，也坚决不点击那些不明链接，不扫那些不明二维码。相信只要我们始终保持警惕，足够有防范意识，被骗风险就能被降到最低。好，我们再来关注由华人换汇引发的案件。纽约市华人社区近日呢发生多起换汇抢劫事件，歹徒先在社交媒体上骗取受害人信任，之后呢选在夜晚将其约在僻静之地，并与多名同伙共同持枪威胁受害人，抢夺财产后逃之夭夭。警方建议华人民众不要落入此类假换汇真抢劫的陷阱，选择正规金融机构进行货币交易。以换汇为由头，实则以抢劫为目的的社交媒体骗局，近日在纽约市皇后区法拉盛华人居住区屡屡发生。受害的多是经常使用小红书、微信等社交媒体平台的年轻华人女性，在被嫌犯骗取信任到达指定地点后，随即遭到多名男性的围攻抢劫，损失金额高达数万元。我们眼前的这栋民宅昨天晚上就发生了一起换汇抢劫事件。根据警方消息，两位20多岁的华裔女性受害人此前在社交媒体小红书上联系到嫌犯，希望进行美金兑换人民币的换汇服务。6月9日晚上9:30左右，两位受害人到达约定的这座民宅门口，和一名华人女性嫌犯碰面。而就在这名嫌犯打了通电话以后，一群亚裔男性突然冲出，举着黑色手枪指着一名受害人说 "Give me everything you have, don't move."一名受害人将身上值钱的物品都交了出来，另一名受害人起初拒绝，但遭到这群人的拳打脚踢，两人的脸上和身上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伤害。原本携带换汇的30000多元现金、名牌背包、钱包、苹果手表、苹果手机、信用卡等也都被歹徒抢劫一空。受害人在报警后被送医治疗，其中一人脸上缝了10几针，所幸二人目前并无生命危险。案发后，受害人朋友透露，嫌犯主动在小红书发布换汇贴文，并在朋友表达换汇意向后，为了消除对方的疑虑，交换微信陪他聊了好几个月。而除了现场抢劫，被歹徒夺走的信用卡也被盗刷了一晚上，加上换汇的现金，损失起码达50000元。类似的事件在法拉盛屡见不鲜。5月27日晚上，我背后的人行道同样发生了一起换汇抢劫事件。一名23岁的华裔女性在微信上和嫌犯取得联系，不料到达法拉盛39大道138-23约定地点后，被突然冲出的两位男性夺走70000元现金和值钱财物。109分局局长提醒民众，千万警惕此类社交媒体抢劫案。此案的作案手法都是通过社交媒体联系上受害人，骗取其信任后约出来进行抢劫。警方也提醒民众，千万不要相信网上认识的陌生人，而应到银行等正规金融机构进行换汇操作，以防惨剧的再度发生。好的，我们继续来关注华人。今天上午，纽约法拉盛突发致命车祸，一名61岁华裔女子在横穿马路时被撞，不幸身亡。我背后的十字路口今天早晨发生一起车祸，一名61岁的华人女性周桂夏今早不幸被撞身亡。根据警方提供的信息，受害者名为周桂夏。周一上午9:15左右，周女士在法拉盛41大道和邦恩街十字路口过马路时遭遇车祸，不治身亡。目前警方还在调查事故的具体细节以及肇事人的情况，还没有更多信息披露出来。10年来最重大发布，苹果进军 AI 与 ChatGPT 合作。接下来请继续关注。
今天，苹果公司在其一年一度的全球开发者大会上，重磅推出了苹果智能 Apple Intelligence 产品，还宣布了与 OpenAI 的合作。华尔街日报称，这可能是苹果十年来最重大的软件发布，大举进军 AI 领域，无疑会刺激 iPhone 的销售和服务增长。随着三星、Google 等竞争对手将 AI 技术注入自己的产品，苹果公司在 AI 方面的动态也备受关注。今天，苹果 CEO 库克在开发者大会上强调，要超越人工智能，进入个人智能。新版 Siri 就是苹果这一新举动的重要组成部分。加强版 Siri 有更强的语言识别能力，能理解对话的上下文，避免用户重复提供信息，还能让用户在不说话的情况下与之互动，如通过发短信来设置闹钟。此外， Siri 还将具备屏幕感知功能，比如填写表格需输入驾照号码时， Siri 能自动找到你的电子驾照并提取号码，帮你填好表格。另一方面，苹果今天还在大会上宣布了与 OpenAI 的合作， ChatGPT 不仅将于今年晚些时候在 iOS 18和 macOS 系统中免费提供，还将被整合到苹果的全系统写作工具中。此外，付费 ChatGPT 用户还能将其账户链接到苹果操作系统中 OpenAI 的高级功能。作为苹果智能 Apple Intelligence 的一部分， iPhone 届时将能汇总通知，识别重要通知，校对文本，提供图像功能，允许用户生成 AI 图像，例如朋友在生日时被蛋糕和气球包围的图像等。苹果智能还能深入用户的应用，代表其执行任务。此外，它也强调了隐私的重要性。拜登总统之子亨特涉嫌非法购枪和持枪案，今天完成了控辩双方的结案陈词。案件接下来会如何发展？来看本台记者的梳理和总结。拜登总统之子亨特·拜登涉嫌非法购枪持枪案，周一完成了控辩双方的结案陈词环节。现年54岁的亨特·拜登，因为在2018年购买的一支手枪而遭到了特别检察官大卫·维斯的起诉，这也是司法部史上首次指控一名现任总统的子女。亨特·拜登在这起案件中一共面临3项联邦刑事罪名。第一项是在购枪时填写的联邦申报表上谎称自己没有吸食或使用毒品。第二项是在购枪时向联邦授权的枪支经销商撒谎。第三项则是在吸毒或吸毒成瘾的情况下非法持有枪支。在周一的结案陈词前，亨特·拜登并没有在本案中作证，而他的一众亲友则出现在旁听席上表示支持，包括第一夫人吉尔·拜登、他的叔叔詹姆斯·拜登、他的现任妻子梅丽莎·拜登以及女儿阿什利·拜登等人。检方在结案陈词中还特别提醒陪审团，不要受到旁听席上包括第一夫人在内的总统家人的干扰，而应关注本案中针对亨特·拜登的压倒性证据。检方指出，亨特·拜登知道自己在购枪时使用了可卡因。检方在本案中不需要证明亨特·拜登是否在特定日期使用了毒品，而亨特·拜登也清楚这是本案中足以定罪但却又极难被确认的关键证据之一。检方还表示，亨特·拜登在购买枪支的前后几天曾经与毒贩联系，并且习惯性的使用毒品。检方还总结了亨特·拜登3名前伴侣的证词，证实了他在数年间大量使用毒品的经历。关于亨特·拜登所面临的第三项指控，即在使用管制药物的情况下非法持有枪支，检方则表示没有证据显示有除了亨特·拜登以外的人持有过这把手枪。辩方律师则在结案陈词中表示，亨特·拜登在联邦申报表上注明自己不是瘾君子并不是撒谎行为，表格上关于毒品使用和成瘾的问题使用的是现在时态，而作证的枪支销售商认为亨特·拜登在购枪时没有在吸毒。辩方还主张检方没有充分的证据证明亨特·拜登在购枪时处于积极使用毒品的状态。在购枪的那个月里，没有人目睹过亨特·拜登实际使用毒品，而检方的指控都是基于怀疑和猜测。此外，辩方律师还特别提到，亨特·拜登在得知手枪被其嫂子哈利·拜登丢掉后，要求其报警的细节，并暗示如果亨特·拜登使用毒品或者对公共安全构成威胁的话，他就不会做出这样的行为。在控辩双方提交结案陈词之后，由12名特拉华州居民组成的陪审团将对这起案件进行审议。如果3项罪名全部成立，亨特·拜登将面临最高25年的监禁和最高75万元的罚款。
但也有法律专家指出，即使是亨特·拜登罪名成立，由于他初犯的身份，其最终的刑罚也可能会轻得多。而拜登总统在上周已经明确表示，即使儿子的涉枪罪名成立，他也不会动用总统特赦权。视线转向前总统川普，川普在上个月的封口费案审判中被判34项重罪全部成立。今天，他在位于海湖庄园的家中接受了纽约市缓刑官的线上面谈，他的律师布兰彻也参与了本次面谈。据知情人士透露，量刑面谈在一个特殊的线上网络进行，不涉及 Zoom， 并增加了安全措施。缓刑官是一名女性。据美联社报道，量刑面谈仅持续了30分钟，都是一些例行问答，过程没有波澜。预计川普的辩护团队将在6月13号提交量刑建议。量刑面谈是法院要求的，是量刑前报告的一部分。主持封口费案的法官莫钦在检察官没有提出反对后，允许川普的律师布兰彻出席面谈。来关注移民问题，《纽约时报》今天报道称，拜登政府正考虑一项新的措施，以保护美国公民的无证移民配偶免遭驱逐出境，并允许他们在美国合法工作。消息人士称，这项新的措施被称为“就地庇护”，会给美国境内的无证移民提供保护，让他们在一定时期内避免被驱逐出境，并允许他们合法工作。它还能让一些无证移民更容易获得绿卡和美国公民的身份。因为一般来说，和美国公民结婚的移民可以获得合法身份，但如果这样的移民最初是非法入境的话，情况则会不同。新措施可以帮助一些移民获得合法移民身份，并有资格申请成为公民。上周，拜登政府发布行政令，规定一旦每天的非法越境人数超过2500人，就暂停移民庇护申请。分析人士称，这项新措施则被视为是拜登政府缓解那项行政令所引发的不满。据统计，全美有超过100万的无证移民是美国公民的配偶，尚不清楚将有多少人受这项新措施的影响。周日，一架奥地利航空的飞机在空中遭遇恐怖冰雹，飞机被严重损坏，机头甚至部分脱落。不过，所幸这架载有173名乘客和6名机组人员的飞机最终有惊无险，安全降落。奥地利航空公司周一表示，周日在从西班牙帕尔马飞往维也纳的 OS434 航班上，空客 A320 飞机在接近维也纳时遇到雷暴单体，机组人员随即拨打了求救电话。机上乘客奥克利称，在离着陆还有约20分钟时遭遇冰雹，机舱内能听到冰雹击中飞机的声音，且飞机非常颠簸。据悉，飞机花了约2分钟穿越冰雹带，期间手机和杯子在机舱里乱飞，一些人尖叫起来，空乘人员借助帮助，飞行员则尽可能保持飞行平稳，最终安全着陆。但乘客说，直到下了飞机才发现机头不见了。图片显示，整个机头被削掉，驾驶舱顶部出现弯曲，驾驶舱的窗玻璃也破裂。上个月，新加坡航空公司一架飞机也遭遇严重气流，在3分钟时间里直坠6000英尺，导致一名乘客死亡，另有71人受伤。今天上午，佛州迈阿密一栋公寓突发3级大火，火势凶猛，烟雾弥漫，这是该地25年来最大的住宅火灾，超70名消防队员参与救援。周一上午，佛州迈阿密的一栋公寓突发大火，现场火势凶猛，浓烟滚滚。消防员使用伸缩梯往楼内不停注水，试图从外部灭火。已有超过50名居民被紧急疏散。迈阿密市长表示，这是该市25年来发生的最大的住宅楼火灾。This is a three-alarm fire. We haven't had one in 25 years, and so this is something that is obviously a large event for us. And they're doing a heroic job. 当地消防员称，大火始于3楼，许多居民是行动不便的老人，需要从阳台上被救出。已有70多名消防员和38辆消防车抵达救援现场。此次火灾为3级大火，火灾已造成多名患者送医治疗，其中包括一名消防员和一名居民。另外，消防人员表示，当救援人员抵达时，还在现场发现了一名人员受枪伤，尚不知枪伤是否与火灾相关。We arrived on the scene. We found that one person had been shot. That person has been transported to JMH Hospital. At the same time.Our firefighters responded to this fire and saw that this fire was escalating in intensity.
They rescued several people, including some people that were rescued from their balconies. 目前，大楼的起火原因尚不清楚。纽约华社请端午节粽子热销受欢迎，接下来请继续关注。为迎接端午节，北美最古老龙舟节——波士顿香港龙舟节，昨天在查尔斯河畔热闹举行。来自波士顿及全美各地的68支龙舟队，约2000名选手进行了激烈角逐。北美最古老的龙舟节——波士顿香港龙舟节，周末在查尔斯河畔热闹举行。今年已是该龙舟节的第45届了。麻州州众议员陈德基、中国驻纽约总领馆文化参赞上级员、香港经济贸易办事处代表以及麻州自然保护和娱乐部门代表等到现场助阵，并为龙舟点睛。包括企业组、大学组、校友组、社区组、俱乐部组、女子组、男足组等，来自波士顿地区以及全美各地共68支龙舟队，约2000名选手激烈角逐。虽然比赛当天天空不作美，下着雨，但参赛选手们表示，这样的天气并不会对他们有太大影响。了解到这是一个波士顿华人社区一个非常盛大的活动，然后对于哈佛，就是尤其对我们学联来说，也是一个帮助大家更好的，比方说融入波士顿集体生活啊，然后 build connection 啊，一个非常好的机会。龙舟这项运动本身也是一个中国的传统运动嘛，然后特别体现啊中国人的一些毅力啊、品质啊，每次跟大家待在一起都觉得特别开心。然后因为很多人是没有接触过龙舟的，然后从他们一开始加入这个队伍到最后参加比赛，这个 learning curve 是非常明显的，然后每次训练都在进步，都在进步的感觉，然后逐渐 master 这个sports 是非常有意义的一项活动。我们在一开始训练的时候就会跟大家说，龙舟这个运动是不管天气什么样都要划的东西，所以我们平常训练也是绝对不会说因为下雨啊就不练了或者怎么样，大家还是对此 well prepared。This is my, I think, either 18 or 19 years. What do you think this dragon boat race means to you personally? Family, tradition, being Chinese. Well, I think we have about 23 or 24 people. We are a community health center, so we serve the greater Boston Chinese population. And a lot of our providers are here, and friends and family of the center. So we just need to warm up more, but I think it's fine. We're here and we're energetic and we like being here, so.Yeah, I think it's the rain is not deterring us. Yeah, we're cold, but you know, it's fine. 除了激烈的比赛，在活动现场还有丰富多样的亚洲美食和文化表演，也让来自各族裔的民众参与其中，享受中华文化的乐趣。今天是端午节，本台记者专门走访了纽约华埠和法拉盛的超市，发现粽子销售果然火爆，许多传统口味的粽子广受欢迎。包粽子、吃粽子也成为不少华人回味乡情和保持节日仪式感的重要方式。吃粽子迎端午，周一是端午节，在这一天纽约的华人社区过节气氛如何呢？记者今天走访了曼哈顿华埠和法拉盛两大华人社区，很多超市和食品店都摆满了各式各样的粽子，从传统的肉粽、红枣粽、蜜枣粽到蛋黄莲蓉粽，应有尽有，吸引了许多顾客前来挑选购买。打算买绿豆粽，今天是端午节，我是来买绿豆粽过节的，就是要买粽子回去啊，还要买烧鸡啊，还要买一瓶红酒啊，一起庆祝啦！祝大家端午节快乐，大家一起开心过节。作为中国重要传统节日之一，端午不仅是为了纪念诗人屈原，也象征着中华文化的千年传承。许多身在美国的华人依然保持过节包粽子、吃粽子等传统。我买了是红豆沙的粽子，然后也买了一点粽子皮和糯米，然后准备回家跟朋友一起包，然后
庆祝一下端午节，因为我朋友们现在都在诊所工作，所以今天就是只有我休息，我就先出来买食材，然后等到他们下班之后我们就一起回家一起包，然后一起吃饭这样。有商家表示，端午期间粽子成了热销单品，部分口味甚至出现了快要卖光的情况。是都快卖光了吗？差不多，我们卖的挺多的。今年像这种粽子啊，还有那些那边的那个粽子啊，一般我们校卖的还挺不错的，还有那个花生型肉粽啊，这些都卖的挺不错的，还有那个金丝蜜枣啊，这些都可以。新闻节目的最后，再次欢迎大家在 YouTube 上给中文正点点赞、订阅、留言，并且开启小铃铛，以便及时获得最新的新闻推送。